啊，你下楼呗，我睡会儿觉。你睡觉我为啥下楼啊？你搁这我根本就没法睡，你要睡着了你就哦。我问你还我睡觉那时，我跟你说你睡觉最烦人呢。我睡觉最老实。你睡啊，往一躺啊，马上要睡着的时候就这样。滚犊子！哎呀，我睡着了啊，睡着了，睡的熟的时候翻身啊。就谁不知道你翻身是咋的？完了马上要醒了，开始松光化。哎，那躺着短着打翘腿。你跟谁了？懵，你睡觉就哦。你们身边有没有这样的朋友啊？赶紧艾特出来，让他有自知之明。下面呢，网友就分享了一个治疗打呼的视频。友情提示一下，先把气里顺了再看。岔气儿了，可不怪我。它是这样的，要把这双腿接起来。哎，对，这是小边上一个。对，安心，发现了吗？待会儿你看吧，待会儿看看什么效果啊，能不能打呼？我真怕他一口气上不来，太黑了。帮我把这个线头拉一下，这有线头。你学抖音有惊喜吗？拉吧。你这个线头有点粗啊，这么长，什么东西啊？给我买大金筷子啦！要抽到多久啊？你搞了几米啊？是什么？我直接掏吧。你有病吧？下面的网友就说，下次用这个啊，手榴弹，还得是这个。老婆，帮我剪一下线头。哦，这东西拉吧。哇！